我们现在呢，坐进了这个欧尚 X5 的这个车内啊，可以看到它整个内饰的氛围啊，中规中矩。然后，但是呢，在一些细节化的方面啊，比如说这里做了这种仿碳的这种装饰，然后有这个红色的这个装饰条点缀，然后这里空调出风口也是有这个红色的这个点缀啊，体现了一定的这个年轻化啊。当然，这些细节虽然说有些细节还是一个工程样车的状态，但是，有些细节我们看到，虽然说它这个空调上面这个面板的这个镀铬啊已经有一些掉，但是呢，这目前是一个工程样车的状态啊，不是最终的展车，最终的量产版本应该做工会比这个要更好一点。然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其他方面啊。其他方面，这下面是一个这个空调的一些按键啊。然后，这里是驾驶模式选择。它的驾驶模式选择很有意思啊，有四种模式啊，就一个是舒适运动着，然后还有经济啊。然后最让我比较惊喜的是有一个赛道模式啊。这赛道模式开完之后呢，这个音响啊会模拟这个发动机的声浪啊，就你坐在车里面轰隆隆隆隆隆隆隆。这个声音，我之前以为我坐进了一个超跑啊，但是这个声音它确实是从音响模拟出来的这个声音啊。然后这个在这个赛道模式下啊，它有这个涡轮压力，然后圈速啊，以及对应的海拔和坡度。然后这边是加速度计值和这个油门开度以及方向盘的这个度数啊。然后你们也可以听到这个坐在车内啊，这个声音确实是非常的轰鸣啊。